是我们小时候那片桃花林。是啊，你和我的专属回忆。潘越，潘越，我知道你在这儿。潘越，你出来。谁打架了？阿泽在满世界找你呢。不管别人说了什么混账话，你就当他们是空气，为他们生气不值得。我亲爹和亲兄弟也是别人吗？潘府不是我家，我以后不会再回去了。好吧，你不回家，我也不回家。我们啊，就在这儿等这些桃花谢了，结成桃子，吃了桃子再把桃核种下。结更多的桃子，周而复始，始而复终，很快这一片小桃林就变成一片大桃林，我们占山为王，谁也别想来烦我们。在第一个桃子出现之前啊，我们早被饿死了。哎，你带匕首了吗？嗯。你说潘府不是你的家，那你就把这儿当做你的别院，把讨厌的人和讨厌的事通通关在门外。冬春来，欢乐时，朝暮间尽何夕？不知可曾入梦而去？若清风，这是我们两个人的别院。这个还在啊，你一直在照料这片桃林。当初你离开京城，不知道去了哪里，我一直在想你会不会有一天会回到这里。怎么样，我们要不要就留在这儿，等这些桃花都谢了，结成桃子，再把桃核埋下，变更多的桃树，结更多的桃子，周而复始，始而复周，我们占山为王，谁也不要来烦我们。咱们小时候的话你也记得？遇见你的美颜，只闻得如烟。你说过的每一句话我都记得。蔡薇，有你在就好。